今天是2011年1月3号，现在时间早上12点15分。然后我们实验室的黑暗房里面有一位老兄正在肆无忌惮的打呼，传到我们外面来。请仔细听。你有听到吗？他打的呼的声音，他完全浑然不觉我在拍他。昨天晚上11点才回到长庚，所以我们现在来看看他的打呼声可以传到多远。你看这里还听得到哦，这边。因为我刚刚在我的位置上听到打呼声，以为是我的错觉，没想到连李义俊都听到了。这是陈梦婷，陈梦婷又要闪避镜头，她每天都穿得很多。这是李义俊。我们12月31到1月2号总共骑了多少公里？400多嘛，差不多400。都是李义俊在规划的。这是马爷爷，马爷爷，你跨年在干嘛？一直看 paper 啊。屁啦！看了10几篇了。最好是现在看 paper。10几篇标题。只有现在在看而已，好不好？你没有去跨年哦？没有啊。没有，你没有陪女朋友？你在哪里？看电视啊。在哪里看？秘密。哦，在女朋友家看哦。是哦，这是马爷爷，他都跟闪光跨年，都不跟我们跨年。我们再回到我们的主角身上。